好哥，我是 Tim， 欢迎收看本期视飓风。作为摄影 UP 主，目前为止我们已经挑战了各种极限环境，在25000英尺的高空腾空拍摄，潜入30米的深海拍摄，零下25度的冰湖拍摄，我们都体验过。但还有一种危险的主题，我们还没有体验，那就是高温。我们也一直在探索如何在高温的情况下进行拍摄。恰好 iQOO 给我们寄了一台 iQOO 9 Pro 赛道版，据说它特殊的背板可以耐热，甚至防弹。于是，一拍即合。在和客户再三确认弄坏不用赔的前提之下，一个危险又非常热烈的主题在我们的脑海中浮现，那就是曾经盛极一时的非物质文化遗产——打铁花。打铁花这项技艺始于北宋，盛于明清，是民间的传统烟火。以前常有富人放烟花，穷人打铁花一说。那表演开始之前，这些民间艺人会架起花棚，然后在熔炉中把铁块烧成铁水，再把1600多度的铁水倒入柳木制成的花棒之中。艺人们轮番向花棚正中击打花棒，只有力度够强，击打位置足够精确，铁水就能够在空中完全散开来，化作闪耀的铁花。花棚最中间还会竖起一根长长的老杆，有幸击中老杆的表演者，就寓意着新的一年鸿运当头。然而，就是这样一门历史悠久、寓意着丰年和盛世的技艺，如今却日渐衰败，在全网你都很难找到一个打铁花的高画质影像。所以这次除了测试手机，我们也想去好好记录这项即将消失的艺术。那幸运的是，我们真的顺利找到了雀山铁花的传承人杨建军老师。这个铁花啦，一个是技术要求要高，靠悟性；一个是呢，这么危险，怕烧伤。过去就是金银铜铁锡5门工匠的第二饭碗，现在生活水平好了，他不打铁花，照样呢生活很好。有比这更好的工作，他何必呢？受疫情的影响，杨老师手下的3支铁花队伍已经解散了2支，仅剩下的1支表演机会大不如前，表演者们也只能纷纷另谋生路。但听闻了我们这次的来意之后，杨老师也很欣慰的愿意全力配合我们，再去组织一场表演，只愿更多年轻人能够知道这项风光不再的技艺。材料准备就绪之后，天色也渐渐暗了下来，一片黑暗之中只剩下忽明忽暗的火光。我们都知道，要开始了。所以不知道你看完之后觉得怎么样？如果你和我一样有被超级震撼到，请把美炸了3个字打在公屏上。我觉得真的还是非常漂亮的。但是要得到这样的画面，对我们的拍摄来说，其实还是挺困难的。第一个问题就是人员和设备的防火，设备的防水，市面上有非常多成熟的方案，这个我们之后会讲。但是防火的场景确实很少见。我们搜遍了许多火灾大场面的影视作品的幕后，也没有找到什么专业的参考，大多数都是用保鲜膜或者锡纸包裹一下啊，土法上
嘛。于是我们就自己上手开始了 DIY， 量好摄影机尺寸，画下图纸，再把多余的消防隔热服按照图纸裁剪下来，用大力胶粘成盒子状之后，再在镜头前面装上了一个遮光斗，还有个 Clear 滤镜。那 Clear 其实没有任何作用，它就是一个纯净的玻璃，只是为了防止高温的铁质把镜头给烧坏。而为了方便监看，屏幕那侧则用了透明的亚克力板来进行防护。摄影师们也是全副武装，阻燃头罩、防火眼镜、头盔、防火服，我们是一件不少，为了尽可能安全。但是这个样子，如果说我们是要去登月，好像也没什么毛病。防火的问题算是解决了，但是曝光又是我们的一大难题。由于我们是在一片漆黑的夜景环境之下拍摄，但铁花绽放时候的亮度特别的高，这就对摄影机的动态范围提出了很高的要求。动态范围是指感光元件所能够同时记录的最暗到最亮的亮度级别范围，不同的机型也都不一样。那逻辑上高端的机型动态范围都会大一些，视觉上的宽容度也会更大一点，看起来也会更有所谓的质感。但即便你拥有一台动态范围特别高的相机，在这种情况下仍然需要准确的曝光，你才有可能把画面的细节全部给保留下来。所以为了防止铁花拍摄时候画面突然过曝，我们在表演区域的四周燃起了篝火，作为一个基本的底子光。那同时摄影师也会根据篝火的亮度来进行曝光的测试的。那这里有个小的知识点，就是往往你调整 ISO 的时候，摄影机的动态范围分布是会产生变化的，它不是一个恒定的值。当你提升 ISO 的时候，很多相机动态范围会给到更多的高光区域，当你降低的时候，它会给到更多暗部的地方。所以这次我们会选择保留高光还是暗部呢？这是一个问题。那答案就是我们会保留更多的暗部，因为火花它本身高光的细节就只有这一点，我们需要保留更多人物的细节才是我们画面的主体所以这是我们的选择。那如果说视频能够帮助我们留住一段美妙的时间，那么照片也能以另一种方式把时间给留下来。所以这次我们还拍了非常多的长曝光，我们只要调节快门速度、感光还有光圈这些基本参数，那么透过镜头的光线经过不断的变化和移动，它的动态模糊就会被传感器叠加给记录下来，哪怕是手机也可以轻松做到。除此之外，由于铁花表演一旦开始就没法中断，所以这次拍摄我们没法像分镜那样，一次一次反复的按机重来，在每个镜头一个一个去雕琢。那于是我们采用了多机位拍摄，加上导播台切换的录制方案，像是一个直播，但是是录播，由 A、B、C、D、E 5个机位的摄影师分别负责铁水的烧制过程、铁花的全景展示、人物的动作特写以及外围的大全景高帧率拍摄，这样才能把整个场景给记录下来。因此摄影师不仅要牢记走位，避免穿帮，就连中途换镜头的时间我们也是反复排练，都精确到了秒。那与此同时，每台机器的画面都会通过无线图传送到导播台，那导演只需要坐在导播台前面，就能实现一个多机位的监看，并且通过3方通话耳机和每一个摄影师实时沟通来调整机位。那除了这个通话神器，我们这次带来测试的 iQOO 9 Pro 赛道版也帮了大忙。它的背板由方纶纤维又名凯夫拉制作而成，凯夫拉材料被频繁应用于航天、防弹还有赛车领域，它具备极高的强度、优异的抗跌落性，还有防火、耐高温的特性。那这正好解决了摄影机无法过度受热的情况，所以我们就把它作为多个特殊机位，分别放置在花棚正中、花棚地面还有穿越机上面。那从这些手机里面，我们也惊喜地捕捉到了一些我们相机没有办法记录的画面。手机有凯夫拉的保护，可现场的表演者却赤身穿梭在焰火之中。这时候，我们终于有空向杨老师问出我们那个最好奇的问题：1600度的铁水，即便会在空中冷却降温，但我们尚且要穿着防火服才能近距离拍摄，这样的火花落在表演者身上，真的不烫吗？这时候，杨老师迎着火光，对我们说了另一个故事。
你像过去劳动人民生活低下，几年还不添一件棉袄，真正烧坏了，他连补丁都没有。他穿上虽然能起到防护作用，但是那毕竟是他母亲、他妻子一针一线缝出来的，所以呢，他就光膀子，宁愿是自己烧伤。这光膀子的可是血肉之躯啊，这铁也是1600多度啊！你看我们中国人玩的不要命，就敢往火海里钻。要是国难当头，我们怕谁呀？在平日里，这些表演者只是普通人，但只此一夜，我深深明白，他们是冲锋陷阵的勇士，恣意挥洒的艺术家。我想起与杨老师第一次见面的时候，他对这项技艺脱口而出的诠释是：以血肉之躯去应对炙热的危险，以一己之力去振奋所有的人心。这就是中国人独有的勇气、力量，还有灵魂。最初听到的时候，我们无法深入理解，但此时此刻，却越发震撼。在刚刚来到雀山县，我们对打铁花这项技艺充满了悲观的担忧还有惋惜，但此时此刻，我们却又被他们蓬勃的生命力而感染。我们很庆幸，我们用镜头把如此绚丽的非物质文化遗产给记录下来。我不知道这项技艺的未来会怎么样，会发扬光大，或是悄悄退出人们的视野，但起码多年以后，我们可以拿出这些影像给我们的后辈来看，告诉他们在那一天，在这片土地上，曾经有铁花绽放着。最后，再次感谢 iQOO 9 Pro 赛道版对于本期节目的大力支持。正是因为 iQOO 探无止境的精神，对于新材质、新技术不断探索和进步，我们才能用最新的科技去挑战拍摄的极限，用影像去奔赴这一场灿烂的花火之约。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如果你喜欢的话，也请务必点赞、投币、3连转发，这会对我们非常大的帮助。你有什么更多想看的内容，也欢迎在评论和弹幕告诉我们，我们会去尝试实现，应该可以做到。那么我们下次再见。